朋友们，下面我接着讲，非常出名的一些杀法。这个棋局呢叫什么呢？叫金钩挂玉。金钩挂玉，它一个非常漂亮的一美丽的名字。什么意思呢？我钓鱼的东西是什么？用金子做成的钩，但钓出来是什么呀？是一条美玉，像和氏璧一样的美玉，玉玺一样。这道题呢，咱们看到黑方一将军进车一将就将死了。那咱们怎么去杀呢？金钩挂玉有几个要点。第一，在8线上，就说下路线8线上有一匹马，控制它的将门，将门。如果这个情况下，就金钩挂玉不了，必须在这个局面下能挂玉。怎么挂呢？第一要走车4进1玉将，金钩挂玉，你这钩得往什么？往海底下去扔。有的朋友下棋一看黑方要对我进攻危险了，他有时候不敢往海底下扔，他怎么扔啊？他平着杀，这是赢不了，人家一支什么棋没有了。一定要记住，要往海底下去扔。这车是远距离，从这儿也可以，在这位置上也可以，这位置上也可以。如果换过来，这块如果是个兵，也成立，因为什么？近处反正你都是让他吞钩的，进兵一将，对方吞钩，让黑方吃这个鱼饵，咬住这钩，必须得咬住这钩，然后怎么办？提杆，提起来，赶快提杆，马就像一提杆，提杆，提起来，退马一将，上来，他只能将5进1。然后第3个干嘛？抄鱼去，到2楼抄鱼，这个叫金钩挂玉，就抄住了。这个棋里呢有几个重要的问题说一下。首先3路就这叫布置线这块，中间这也叫攻顶线这块要有象或者对方的炮，都可以用到，对方的象或炮都可以用金钩挂玉，就相当于河岸一样，有河岸。如果没有这个象和炮，去掉，你看看会出现什么结果呢？这中间给它挡住，你不能让它摆点将。一将军落势，你跳马一将，挂玉的时候上来，好，车再一将的时候，发现这鱼蹦到岸上来了，将不着了。这岸上一定要有子，一看这棋形的时候，注意这个一定要有子，要有象或炮。马行不行？马不行，答案是否定的。我随便摆一个这个位置，如果摆在这位置，好多人看到说呢，我一将军，你落势，只能落势，退马一将上来，我这车将不了啊，是马口啊，这个是容易看到的。咱们摆上不容易看到的，躲开，这位置上，是马行不行？是马就不行了。记住这个位置一定是对方的炮或象，你一将，他落回来，你再一将，他上来，你车再一将军的时候，好，觉得好像他跑不了了，他有一个，他把岸拆开，先垫你一下，等你再吃的时候，他的老将蹦到岸上去了，你这个等于说你的金钩扔进去了，他吞了，你的玉没挂着，他跑出来了，这个就属于说失败了，红方失败了。这个是非常常用的，我给朋友们随便摆几个，咱们一起看一下怎么去挂。第一，得有一个这个位置的马，
哎，这守住门儿。第一，我要一个，比方说兵在这个位置上也没关系。如果有这兵，得看住他，直接等着，不让他捞的。哎，老将必须得有老将，没老将你怎么行？好，你看这个局面就具备3个要点了。第一，我这个把门的2、8路马，哎，这是在这边2路，这块8路，哎，没关系。哎，下2路线。第二，把门这块可以往里头送饵的东西，哎，这兵在这个位置上也可以，这个位置上也可以，记住是往他这里去送。第三，我这都不用第2招抄了，因为什么呀？我这兵看着呢，还缺一个，发现了吗？这块没有象，哎，必须得一个象，这个时候就成立了。现在呢，没有象，成立不成立呢？也成立，为什么？我不用往上蹦，我2路兵直接挡住他了，他楼就上不来。你看我一将下来，我反马一将，根本就这个鱼根本就出不了河面，直接就捉住他了，躲开这个兵。你看这个局面，咱们这个多摆几个，因为这个比较重要。哎，这个局面。这个局面就这块是必须有对方的象，或者这如果有炮的话，咱们这块还得把炮架子拆开，哎，必须得有这2个，哎，比方现在有象，这时候就具备条件了。什么条件？2路是抄鱼的地方，哎，抄这个鱼的地方有什么可以抄？炮，进炮可以抄。我2、8路有个马，我这个鱼饵可以往底下扔，哎，这个就成立了。好，我先走一下，进兵一将，落回来，反马一将，上来，进炮一将，哎，这是非常漂亮的哎金钩挂玉的杀法，几个要点。还有再介绍一个叫双杯献酒，哎，双杯献酒，双杯献酒里面包含了大刀剜心，哎，大刀剜心，这老师刚才也这回一块儿都给介绍了。好，这边的位置上，好，哎，双杯献酒，加上大刀剜心。看这个局面，我这边不可能让他优势那么大，哎，给他安2个卡脖的小鬼，哎，这个属于说2鬼开门2个小鬼。这个有什么名字？叫双杯献酒，一杯不醉2杯醉。我第一看这个局面，我先送底炮一将，第1杯酒，哎，给他。黑方一看，哟，白白的，这不是送给我一炮吃吗？好，我吃掉。第2杯酒出去了，哎，双杯，黑方吃掉。咱们这个时候走一招精彩的大刀剜心，挖中式将，哎，这种棋叫什么？大刀剜心将军。黑方出来，咱们迎面一将，将死了。知是知掉我的车，咱们说了，老帅和将在同一条直线上，
中间隔着一个子，紧贴着老将是底线将军，很明显咱们一出车就将死了。哎，这是双杯献酒，哎，里边也藏着大刀剜心。好，咱们老师摆一个单独的大刀剜心，怎么赢？大刀什么大刀？车为大刀，兵为小刀。哎，大刀剜心，这个可以直接弃车，利用中炮的威力直接弃车。哎，咱们再摆这棋形慢一点，再看一下这种局面。哎，这种局面，如果你要是晚了，就贪吃象，说下一步我再挖中士吧，人家一将死你了。哎，遇到这个棋局的时候，要敢于走，这种局面就有一个叫什么大刀剜心，挖中士一将。黑方知士的话，好，杀象将死了。哎，我走完这招棋，哎，遇到将军吃不了，电不了，逃跑，你老将跑多远，我车能跟着多远，我大刀能砍到你，哎，跑不了。挖中士将的时候，出将，将5平6，我车5进1，你将6进1，我车7进2，再一将。知士，哎，我双劈砍上也死了，上来偷底一将，将死了。这就是大刀剜心。大刀剜心还有一个叫小刀剜心。小刀剜心，顾名思义，就不是这个大刀了。哎，放这儿是什么呀？哎，3个子是一盘棋，经常说到说3子一盘棋，哎，3个子一盘棋，这个就叫小刀剜心，兵为小刀，小刀剜心。哎，一听说旁边有人说这小刀剜心了，小刀剜心了，就这道理。小刀就是拿兵剜黑方的9宫将军，然后出来，如果知士一样，杀对士出来迎面将军。小刀剜心和大刀剜心的区别是在于，小刀剜心，我的车一定能在他将门这块能将军。如果在这个位置上，你这小刀剜心将不死他，他跑出来了，你这时候没有将，你进底兵将上来，你将不死，拆不齐，你再一将，他知士，你吃一将，3楼了，你这个小刀在底线不管用，你横过来也不能倒着砍老将。哎，这就是一个小刀剜心和大刀剜心的一个区别。几个知名的杀法就比较常用的，现在我就介绍到这儿。然后我现在再介绍一下比较常用的布局。布局先排兵布阵，组都摆好。白子，哎，咱们都会摆了。好，常用的布局有哪些？现在我给大家介绍，几个最常见的布局。第一，咱们都说过，前面
有好多，比方局中密之类的都顺炮，哎，顺炮布局，简单再摆一下，哎，这叫顺炮布局，一顺的，哎，有直局有横局，这个摆的快一点。第二就是中炮对屏风马，哎，炮2平5，黑方上马，红方上马，黑方出车，红方出车，黑方上马，哎，这叫什么？中炮对屏风马。中炮对反攻马，炮2平5，黑方马2进3，哎，瞧这个马，红方马2进3，黑方炮8平6，红方车1平2，黑方马8进7，这个叫什么？中炮对反攻马。中炮对反攻马呢，它的分支很多。比方说，红方这时候走平炮，这叫5、6炮对反攻马。你看5路有个炮，6路有炮，这叫5、6炮对反攻马的一个布局。这个炮，这是8路炮，进这儿瞄着它中卒，这叫5、8炮对反攻马布局。哎，5路炮有8路炮，叫5、8炮。这个炮停在这儿，哎，咱们一看就知道啊，这5、7炮，因为什么？有5路炮，有7路炮，这叫5、7炮对反攻马布局。红方中炮，黑方上马，红方上马，黑方出车，红方出车，进炮。这叫什么布局呢？好，我现在继续走，红方兵3进1，黑方炮2平5，这叫中炮对后补猎炮。猎炮，什么叫猎炮？它这个炮走这儿，这块不是一顺的，哎，这叫中炮对后补猎炮，后边补的不是先补的。那这说了，说这个什么叫先补猎炮？哎，那就是大猎手炮了，哎，马上咱就推回来了。哦，那有后补猎炮，那肯定有猎手炮啊。猎手炮什么情况下？那就是红方炮2平5，黑方炮2平5，这叫是猎手炮。顺手炮是一顺的，猎手炮是属于什么？反方向的。红方马2进3，黑方马2进3，红方车1平2。有的时候，哎，黑的也有的走车1平2的，跟人学，你吃我炮，我吃你炮。但是这叫大猎手炮，哎，猎手炮它有一个叫什么？红方必定棋快一招，等于说你跟人学棋一样，哎，比方说你出来，红方吃，你吃，哎，你总归是什么呀？慢一招，哎，这样呢，黑的容易吃亏，哎，黑的总归比那个慢一招。最流行的，现在就说最流行的就是一个中炮对屏风马，哎，中炮进3兵对屏风马，它属于说一个平稳的布局，非常符合咱们开局当中所有的理论。好，老师，哎，讲解一下，红方炮2平5，黑方马8进7，红方马2进3，黑方车9平8，红方车1平2，黑方马2进3，红方兵3进1，哎，兵3进1。记住，红方走中炮进3兵，这个布局呢就变成一个叫平稳的了，
哎，平稳。我准备出边这个活大子，再出那边。黑方这时候，哎，老师讲过，你活一个马腿儿，先出大子，快换马，我也活一个，哎，这样属于不吃亏，你活一个，我活一个，双方打和。这个时候，咱们作为红旗来讲，不要奔这儿跳了，跳了这成什么夹心马了，哎，往外跳。黑方进边卒，哎，制住你马头。还有一个好处，它将来可以高车，保护中卒。开局先出大子，这个车没有出动，怎么办？平炮，准备亮车。我的意图我要平炮，要亮车了。黑方怎么办？你要亮车，我不让你出来，我进马封车。哎，属于双方互相的哎较量当中。那么红方一看我直车出不了，哎，出横车。黑方中路空要补中，这个时候很重要。咱们开局有一个理论叫什么？叫属于说你该走的棋必须走，可选择性的留在后边。有的棋手爱走这类车，守这类车，哎，这个没关系。正确来讲，应该是先把这车抄起来。我守类车是我的权利，守哪个类车是我权利。如果我先守类车，我这车升起来可不是我的权利，人一压住。哎，一般的咱们开局呢有这个理论，就布局阶段，就说你必须走的棋先走，我可以走到的我可以后走，给自己留多一个选择的余地。哎，这就是一个布局的一个原理。哎，你走棋尽量要知道我该走的我先走，哎，必须走的，我这有选择性走的，我能走到的，我可以留着后走，哎，是这样去下。这样呢，双方大子都出动了，哎，子力也平衡，哎，好位置，这就是进行一个漫长的一战斗。这属于说比较流行的中炮进三兵对屏风马，哎，一个布局。好，总结一下，今天呢，我主要讲了几个经典的残局，还有非常常见的就流行布局。哎，流行布局当中，平稳的就是这个5七炮，哎，进三兵对屏风马。到这个时候压进的时候，看到了吗？黑方有的时候高车保护中卒，这时候准确来讲应该是属于什么？士4进5。我这个车将来可以走这招棋，可以给这招棋，哎，留下一个通路，哎，这样布局呢就完成了。比方说你要出来，我就挡住，哎，这个我一看住。下棋进入漫长的一个终局的时候，咱们回去呢要多多去下各种布局呢，多多去尝试，希望在以后的布局当中，不断的提高自己，多下才能出真知。好，哎，今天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